当你有个北大中医女友才知道的打呼噜真相。男人打鼾容易阳痿，这是真的。打鼾带来的低氧确实会影响睾酮分泌和精子生成，这可不是在吓唬你。因为男性睡觉的时候，每一次的睡眠呼吸暂停，都在无形给你的阴茎血管带来巨大的伤害。因为睡眠呼吸暂停会导致身体缺氧，而阴茎海绵体的供血系统一旦缺氧，就会进入瘫痪状态，在关键的时刻就有可能会不给力了。所以长期打鼾还合并着睡眠呼吸暂停情况的男生，一定要当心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通畅气道的药来进行调理，比如红草止鼾颗粒，它由红景天、土木香等中草药制成，有宣肺利咽、通畅气道的功效。另外，肥胖、抽烟、喝酒这3种行为也跟鼾症和性功能相关。为了你的幸福生活，从今天开始减肥、戒烟、戒酒吧，一起加油！